10号队友午安。为了航空保安的考量，登机时请手持登机证及护照，并将护照翻至照片页以备查验。同时，为了飞行安全，请确实将行动电话转为飞行模式或关机。登机后，亦请遵循客舱组员有关电子用品实际使用之广播。让我们一起享受美好的4天。感谢10号队友，救命！ 岛主先分享啊，岛主第一天来到石原岛，觉得这天气甚好。岛民怎么样？岛民非常的热情，哎，路上的人真的都会跟我们打招呼。对啊，理想，对，不知道他们真的到底有没有知道我是林香粉？对，名字比人红，就谢谢轰动日本了。对，谢谢日本媒体这么喜欢乐天女孩。皆さん大好き啊，这什么意思？太喜欢大家，对，超喜欢大家。明天也有去品尝美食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分享一下。石原牛真的超赞，入口即化，消失，嘴巴就不见了。而且我们那一到哦，直接一盘秒杀。对，我从头吃到尾没停过，只要来了，可是我帮大家服务啊，就是香很会烤肉，超赞。我真几乎没讲话，就是很认真帮他烤肉，然后分到大家盘子上。自己没分到，对，所以我就要帮他，因为我怕我夹不到肉，所以我就要帮大家分，先帮他分好。我连最后那个葱都在那边烤来吃。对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楽天ガールズです。一起来玩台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凡。今天呢，我们球赛刚结束，趁这个时候，我们要来突击女孩的房间，因为她们一定都还没整理。我们来看谁最乱，谁带了最多东西，谁带了最不该带的东西。大家可以留言，先猜看看谁最闹。依我对他们的了解，我先猜是赢了。那你们觉得是谁呢？事不宜迟，马上来去看。开门哦！不要再躲喽！干嘛？找你啊！快点开门！怎么关门啊？怎么关门啊？看到我能关门？在干嘛？我是突击检查你们的房间呢。哇！有人在睡觉哎。不是，你看这在手指什么？你头发怎么那么乱？睡醒。干嘛？怎么了？今天呢，因为你们刚球赛完，对啊。然后呢，我跟你们不同房，都没有看过你们房间长怎么样子。对，我看到这脚边就有一个，我为什么啊？带的东西好少。这个是我不要，这是我的脏袜子。我看到后面有那个性感丝袜，我想说这就是丝袜，然后我把这个塑料袋拿来装袜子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泳衣啊！你带泳衣来？对啊，我想说要去石原岛的那个海边游泳啊。我本来想说可以直接去冲绳啊。石原的泳衣干嘛啦？这个泳衣都很可爱啊！我是连身的。对啊。我觉得很可爱，它后面还有一个绑带，对，是有点露背的。哦，这个什么？哦，这是我上次去日本买，然后想说要试，但因为太累了都没试，就是可以防止你用那个嘴巴呼吸。因为是上次我跟松松睡，他说我会打呼，然后我就很在意这件事情，我就想说又要来跟别人一起住了，不想要再被别人说打呼。这个我还没用过哎，这个像是有一点刚医美完的时候，而且会配上泳衣吗？姐姐是帮我 key 一下，在海边然后穿这样。那我们来看尹乐，我最期待的。好紧张哦！不是你们两个人，一个穿泳衣，然后一个穿羽绒外套，你们两个好奇怪的组合哦。那个石原岛有一个粉丝送我一哦，这个是什么？但我还没开箱，那要不要开箱？哇，这是很大，像我吗？哎，很用心啊！这里还有一个我的那个痣。A9哎，它有一颗这个字哎，那这也可以是我哎。学一下，你学一下。啊，好，谢喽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去突袭另外2个人，我们可以一起。好，来啊！哎，有一个人自己出来了，我们要来突袭你们房间。先闻闻看。等一下，林香的袜子到底是不是香的呢？你们看这袜子。
其实没有味道。是你穿过的吗？我今天我是说真的没有味道。跳完球赛，有谁想闻？谁想闻？对，留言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快！这个很乱，这是雅涵的。哪里很乱？那什么？是板子哦。没有，我带那个我会穿塑身衣。我晚上穿塑身衣。所以塑身衣是你每天会穿吗？还是我晚上睡觉穿啊？就是我要防止我变胖啊。不是，那你应该是放下这个，不是？没有，我一直穿塑身衣。让我试一下嘛。那我也要穿塑身衣，可以介绍一下吗？大家想象一下，他职员那个戴那个，然后穿塑身衣的画面。它有一个很荒谬的画面，请看一下。香要睡着了，香，我真的要睡着了。香，你被困香来，你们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出国都会带什么？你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你穿起来给大家看。这个很可爱，这有吗？有可爱吗？没有啊，房间里就我跟他装可爱给我看。自己在房间有一样。好，坐。我直播可以用啊！我去迪士尼的时候我可以带这个啊。这是三丽欧了哎。那哪有差？可爱就好啊，有差，好可爱。我跟你们分享，就是我在那个超商买的，它超级好吃。你柚子盐，你看它。它牙齿酸掉，而且它就是有那个疲劳感消失，对不对？瞬间提神，可以压力减。你看我吃完，现在眼睛都亮起来了。亮起来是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去吃美琪条。那以上呢就是我们4位女孩的房间大突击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请帮我们多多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也别忘了帮我们拿 210 Girls 的 IG follow。下次见，拜拜。石原岛好好玩。回来再突击小凡的哦，耶！